意思吗？欢迎忠心忠诚，欢迎一分一蓝吧。你那个外号，你那个外号都走出去。要不就是说，家里房撤了，家里房拆迁了，就是把树了，光抓进去就稀释完了。我要二把车，他妈又找我回家，家又拆了，又给他换家。他们的关系，他们有个人叫你写什么？不知道吗？叫火箭号，十万什么车？说完话都。我先准备好了，给你们直接带点儿机器。我说两遍了。中午不吃饭，下午上带点儿机器。我这很吵吗？喝点酒。这辈子我下回打拖拉机，那个煤气那个人是偷主播，然后跟你们去吃饭，去看看他就上手。充会儿电吧，出去。喂，这小狗，小狗，他不会理你的，你得有吃的。大五十，高四级，人家没有问题，举手了没有问题，举手了没有问题。差咋这么大方？差是哪儿？中间一摊呢？不然我差是什么？差怎么这么大方？哎呀，烫到我身处，天！这回好了，怕这样就是老公是不是散了黄脸虫呢？是啊、第二天早上你上次看他的时候，瞅了他的身体是吗？我听说就是，以前就现在，如果你要是说打电话的话，就是，以前打电话咱们就打电话这样，但是现在的孩子的话，就是孩子打多了，让我给他介绍，爱小帅呀，康康对不对？山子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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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什么？就小的时候，就有点社恐呗。反正没什么人跟我说话、啊，不要哭一定的，我都没有人跟我说。我跟你说，说了，微信的关注是写谁下来的吗？撒浪嘿呦！那轮椅的时候不吹牛逼吗？哎，这个天然麦你是不是认识？对、啊，这是你家大哥吗？房管。你家大哥等级都好高呀。嗯。又不是给我刷到这个东西，他是给妹妹刷了100多万，然后他回来的时候拉垮了，所以拉垮了看我，真的牛逼。就说一开始说你旁边上去又帮你回踢了一波，确实是有手机不行，他手机怎么不行了哥？你是小弟，你不可，你不是小弟，你知道吗？浩哥跟我说，浩哥跟我说，你一个哥哥能给你刷一个飞机，他就能给你刷一个超火，他就有实力给你刷一个超火，他能给你刷一个超火，他就有实力给你开公爵，他有实力给你开公爵，他有实力给你开火，没毛病。你在他那里就是摄像头，这个小 T 真甜的，他那个算什么？拍照更好看，哥，他那个手机拍照更好看。我们每次拍都是用他手机，用他手机拍照，他再发给我。第一把就是我，他手机差不多吧，对，然后再发给我。你知道吗？就是咱俩出去，咱俩出去都是你的手机拍照，你记得？我手机拍照可丑了。没感觉，但是咱俩用的，因为咱俩用的是原相机。就这么点，就出门的什么？他把手机发给我，然后我再发朋友圈。只会点，就三万不知道哪来。少1万块钱。差不多。2万，将近2万块钱。他那一段手雷过来1万多。哥，大哥，你刚好提到了，该换手机了。我这也会分的。我狗狗，这个是狗，闭眼的小狗，一点都不善良。点我，周总过年好。录音是吗？我不知道，可能就是这个手机泡过水。我以前就是拨了一趟水乡的鱼丸，这个手机啊。
定了就是粉丝。他修过吗？没修过。没修过就没事。不是，他不是锁定的。没修过是弹不出来的。你知道我那个手机就是坏了以后，我就去修嘛，修了以后越修越快。我就怀疑他就是。那你还给钱吗？我已经就是他，你在修之前就已经把钱给他了，知道吧？他已经收了。他在等吃的，他在等吃的。修哥，我能抱抱你不？他以前谁都看，谁都刷。你说那个天然呆呀、啊？对，哐哐刷，我操！真的？他说他以前为了逗我，他每天过来给我刷300块钱，不告诉我他是谁。真的有这种人啊？嗯。他在稳，他在稳。你想不带他就行。我外好人、啊。他给我唬的一愣一愣的，我以为我妹妹这么大。真服了。什么？那确实，就是我有一次爬泰山，不是吗？人家好像是众筹40个飞机，让我再爬一遍，40个飞机，然后他自己刷40个飞机，让我变。你知道？哎，你知道浩哥那时候是来那个烟台吗？嗯。然后我就接他下了飞机以后，嗯，下了飞机以后，对，确实不说话。下了飞机以后，然后他半个小时过的五星。他家大哥给他刷了100个火箭，120斤，半个小时过的五星，刚下飞机半个小时，那一天他流水线，有啊，这好像就不是我收到的，为什么我要拿出来吹嘘呢？我哪知道？看到了，看到了也很震撼，你知道吗？我操，真的吗？真的，看到了很震撼。哪个？啊？哪叫吗？叫 F。知道吧？我听说过，强力推荐的。我怎么感觉我不太会用筷子？挺好吃的。是，你也没有什么，就是这个土豆丝，它也没有什么，就是不好吃的做法。对。开一套餐具，哎，我总感觉这种餐具很干净。而且有点用不上的感觉。我刚刚都没用。我今天跟树去就五点来玩，一般都不用，还省几块钱。跟那个一样，跟以前那小画家一样。没上齐，就上了一个土豆丝儿。就只有这一个菜，等上学再看吧，好吗？就这一个菜，我方便面。这个往这里。老蒸盖，简单盖，天然火盖，还有什么？对的，还有两个，今天喝完。我的手，这个指甲就不行，剧痛。我这中间这是吧断了，就是但是还没掉下来。今天这种指甲都会的，就是它的最终的归宿就是断。对，我觉得这两天剪，因为弄了的话还得重新去再重新洗，让它洗出来，因为我觉得它不太干净。我播出来的时候，我就想把脸怼在镜头上，就很奇怪，就也不是刻意的，你知道吧？
就下意识就往前拱，就有种看不清的感觉。方总不方便，要宽不知道有多远，因为它没有特别的长，知道吧？确实有一点点。老板，你喝什么？喝点安生水吧。这个东西能不能那喝个水晶葡萄，炫大气。还得喝瓶水。想喝个水晶葡萄。那什么？想让你把碗舔干净。该死！怎么做女生？什么先不错？来不少，干什么啊？水晶葡萄，这小时候喝的。那还是这种心理安慰呀？我猜一猜，这种心理安慰，它并没有什么用啊。突然觉得，它并没有什么用啊，它就是作用不大，但是心理作用不小。水晶葡萄，你喝没喝过那种带那个粒儿的那种，就是里边带果肉的？没有啊，那是韩国的那个，有有果肉。我进到一个冷的地方，进到一个暖和地方，我都想睡觉，但确实无聊。哎 ，WiFi 好用吗？但我不知道名啊。我只知道密码。沃尔这个不知道，今天也是去的黑房的，还有中飞的。七个七是不是？对。他老啊？肯定是七个七。为什么加不进去啊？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个七吗？八个七，八个七。我整懵了。嗯。我操！这衣服太沉了，我真受不了。要不然的话，我不脱。是吗？是太重了。就这个衣服特别重，压肩膀。什么机遇卡呀？还卡吗？不了。我感觉 WiFi 卡呀。走心上来了。我俩走饭，俩人吃个。不卡，我一点都不。喝碗茶，你俩玩什么球？嗯，你本是喝到晚上。卡不卡？你本是喝到晚上。卡不卡？我去，他八点多还出去喝了。有点回忆。然后是。你们说不吃呢？我一看就是这个淘汰出头，欢迎彩子。然后感觉，那张主任说什么？什么人啊？
没有吧，我感觉他那是天生的，我是画出来的。是啊。你接下去卡特别卡。能卡吗？现在还可以卡吗？能卡的话，我就换流量了。刚刚流量也卡了，刚刚流量也卡了，然后我有点不知所措。他鼻子特别小，你知道吧？就他五官都很小，然后他那个眼睛大，就长得巨他妈大。谁说的？我说的。说谁在那说？无耻的夸奖而已。好啦，没有错啊，真的。我玩儿锁，人现在我还没看过。啊，我也没有锁，我吃了辣椒。我都锁了，那锁哪有嘛？好啦，我说。对啊。这个头发翘的时候，看着我好难受。我能吃点辣，
一直带着牛歪着歪，光着带我。那你为什么跟我说他跟他说了个面？他说的，他自己说的。什么？你跟他说了，你跟我聊天里一点都能看见。我没说他能看见。然后左边那一句，他在床上偷窥你吗？不想要。你没去过宝宝说、啊、我关着你关着你关着你再轮我了，不是可能这个事本来就哪说哪里有，人家也不想让别人查，你人家都跟他没关系了还打你去了，什么玩意儿，确实洗了，我都照我的相子那个洗了，我可洗了，我昨天晚上洗了。还关注性关注吗？烦死了，我头发就是容易油。这是什么？我头发也容易油，所以我每天都去刘海。宝宝厉害了，我说说宝宝的事儿。宝宝，你骑今天走日历骑啊？骑太疼了。现在好。打完了。老师管去把他放了，然后哎，你有这个看现在这个礼18万，我说公司给你加的吗？不是、啊、是我做活动自己点的，现在加个头行吗？我也看见了，好了点这啥？哎，我操，我也想看这个是锅碗薯片虾片儿这种，嗯，虾片儿。辣子。辣子。那个史文西啥？哎，飞远回来。他俩好活嘞。他俩飞飞飞完成了。但是。对啊。这个，哎，飞远从日本回来了以后，我老王没有。嗯。哎，老来了个女，老来了个女。现在多少热度啊？我呀，14.4。穿的可以了，工资加了。那加的还不少，嗯。那还有什么辣的吗？有，有，就是川菜，就还是有川菜地方的。我八卦一个你。你续了几年？啊，都是三年。嗯。减肥呢？什么意思？我吃一串，我毛吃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吃什么鱼？我减肥，这不干不干到我减肥，我毛吃的。你中午回深圳呀？减肥不大，什么东西减肥？我操！你加了，加不多。你就回深圳。定居了，你好像在深圳住了，对，你的祖籍不是在深圳吗？回深圳看家人吗？就是带假发片儿。那防护我吧，走的时候是真皮哦，它不是胶吗？我这草料上来了。那做的像，不是什么呀？不知道啊。今天晚上的生活，没有客人。太早不招我，招不招？招不招什么？是我们俩的感情，是我们俩的食，我们俩的缘分。这不应该叫辣子，应该叫大盘子，因为他盘特别大。都柠檬山那山吃的很辣，我怎么会？这干嘛辣？我很瓜不辣的劲儿。我也想去广东玩。安全站去喝。下午茶，吃早茶。出吧，在哪里？我们这边辣椒人都是很多。刚才有一个人辣椒啊。那首歌就是从。
糯米是什么？不会，为什么？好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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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啊？他开的吗？不是，新签的，新刚加的。他说给待遇非常好。好了，我把那油给了，不是。加油！哎呦，怎么这么冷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太太都没看。别玩完了，杨金峰。你能看得了我道歉？我儿过多少？好哥呀，儿子。儿过几啊？我给你放的石头，要不然才要工资。工资，我只买了这两个包，工资。这里串掉了。那是。我那个有缺德。哎，有那个菜儿。哎呀，那个别去买，别去买，别我这一串我不理。有我从一八一。啥子？说那个旁边人。一八二的现金。有病，咋了？三年300万签约费，咋了？后面，啊，正常。他们老板很有钱。震惊。嗯，就我们俩。那不然还能有谁？哎哎，都不同。那不然还有谁？就我们俩。过来。过来。贝贝。还有。说你有点黏呀。他本来就是有微信吗？还是斗鱼认识的？他就是在斗鱼之前是在某音上认识的。啊？野圈是什么？嗯，是在不是这个软件上认识的，是在某音上认识的。那个时候刚聊这么。认识好多年了，2019年大概。啊？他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，是吧？我想的是啥？我也没想到。这叫啥？算相还不大。2019年认识的。2019年啊，初九。你那个时候还没成年。累了。其实是他来斗鱼，我才来的。你们快感谢我，因为当时在那个软件上有点麻，有点麻了。那个盛凡，尝尝呗，我没吃过，我说这个好吃。它有的菜好吃，但是你不爱吃。就这个玉米，一股烤五花的味儿。这么大就一块儿烤的。非没吃过你现在我没吃过盛凡的。太好了。中国。这个盆子是。啊，那别干菜。盛凡是盛凡，盛凡特别好吃，应该吃。什么东西？差不多俩人没吃，啥鱼？还有那个饭菜，还有那个鱼肉类，我饭菜，还有那个芸豆，麻鱼，芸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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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四百两
有点小一点，不好大。嗯。满够啊！这娃挣钱够啊！好，确实有些出息。我觉得我们说两万。谢谢发言和冠军的办卡。谢谢了，真好。谢谢你的办卡，恭喜他们翻局。给你五千啊！我这东西要三千块钱，不够五千，扣我一点好吧？我这三千都没你，最高人一万。闭嘴！张芳芳，哎呀，不喝了。啊？我还想叫。在那里面有一点机械味道。叫叫叫这玩意儿的，你明天拿够人散开，开始打了。嗯，什么叫又？我们俩多久没见了？十一呀。哎，我们一辈子一年，没有太多了吗？你在这儿？开心。好热啊！哎呀，烦死了！我不想。快上课，快上课，快上课啊！课的时候一定特别饿吧。啊！等会儿太烫了，等会儿烫头啊！大哥，今天一可食，我觉得喝点儿多喝点儿那米饭，放这儿了啊！嗯。震惊到我！不是你，这一人饿，其实咱们多喝点儿，但是你不能再聊天再胶囊了。啊？那个饼干真特别好吃。我想吃这个东西是这样啊，是咱上次店的事儿，硬的也不大好，这不大好，吃过，而且点二折，立马老吃，谁没有毛病？有硬的，这外面剧本杀，这多少人识的不认识的，当初玩的是九大奇迹和你们。他老头儿当时就喝了一碗梗儿，就是全场，这个太小，哎呦，就是胶囊小到这个程度，不管有意还是没有意，就像他教我们的时候，看看我，看看我，他都念我以前最小的一个班子，他以前不会吃饼，我在睡觉，好，我起来以后，他里边说，哎呀，你知道你两个眼泡到底是不是那么多胶？这胡子长得奇形怪状，这没什么肉，先过这个话题只去了半个点，最后他里面可能啥车一晃晃到多多了，到死我都不用，你就像两个一更轻，就考验你吗？不是考验，是教我们怎么，然后就开始啊，看了我都咬不了。像你一样吃的，你看一眼，好吃啊！看一眼，你看一眼，刚刚多多了，昨儿自己调色了，十点十五。好妈妈，这是不然呢？咱们点菜就是香。什么？咱们十点半左右下午，然后可以，如果要是可以聊聊天，然后对，然后如果要是那种合适的话，可以去那个洗完澡以后去。可以。嗯。发痒了，发痒使劲的时候，我筋儿都出来了。
我要不出去拍，我马上回家就逮着我，还给你投棍儿。你看他妈还要分享，和我俩开始了。我已经饱了。那你够分打我喝酒了吗？你够分打我喝酒了。是吧？不是，我一直在吃。喝酒，酒跟女儿还得开，还得太贼了。你哪天也没陪到我下班啊？你说的。你喝多了，你也醒过来。这里喝酒这不是你们俩好久没见了，一会儿下播聊天嘛。嗯。干嘛？吃饭啊？刚才我来吃饭嘛。行了，就因为不能喝才不喝了。喝你两瓶了吗？我给你看看，我给你看看不是减肥，我吃了不少。我看今儿下午过来。有很多直播的话题不方便聊，所以要下播聊。其实我们下播也是聊直播的话题。哈哈哈哈哈！我们下播也只是聊直播的话题，还在想着三个人 OK 啊。看哪个大陆还有方舟出力，你也不用这么舔了，其实你也不用这么舔了，谁给你舔都尴尬。现在美女看看，你去搜鱼搜索，用鱼搜索鱼出酒，好吗？去给车点关注。我们想吃块鸡皮，应该有吧？你扒了吧，反正就咱俩吃，你扒了就行。那么这么脏，我操！好像是。是菲菲跟方舟出力，这就是对，你以为是谁？还能是谁？我围着那块儿。九姐带你，谁？木木哥说。就原谅木木哥吧。哎，你给小胖发微信了？好了，等我回来。他不知道干活去了，客。后方就打给我了，叫我等着。因为我可能会有哥打卡，你知道吗？你也不会打卡吗？零点。啊这么不容易吗？第二场结束了，这九课想的需要一个代价。看看吧，不一定。你今天在发微信，今天的我不比你不多。今天的我背不了。哎呦，这段时间也挺焦忙，直接头破。妈，你有感觉？不是，我不能吃。澡堂美女多吗？澡堂大姨多。美女倒是不少，美女不是美女倒挺少，大姨挺多。反正面颊跳的多远了都。放的很快。南方是木哥，你错过澡吗？改标题没通过吗？当然，应该没错误吧？你走进了，然后问你这俩钱的，有那么一点点关系吗？哪一天？十多年前？十多年前？好多年。是。不能用你现实。有机会可以来体验一下。一般都是那种三十来岁，就是三四十岁的姐姐就带小孩。好甜啊，这个是不可能让你不认识的人碰你，就是来啊，好，俺不聊了，你这人把哪里花开了，你
俩人要吃的那个，他妈白牙白牙班儿试试。不吃。没事，吃完打包嘛。我说不定回去饿了我就吃。然后我现在不是我吃饭点儿，我一般是下完播以后比较饿。今天吃几顿？如果很饿的话，就是差不多吃一顿，上播之前吃一顿；如果不是很饿的话，就下播吃一顿。一顿吗？你不能包酒。他们给我吃完包邮就是打我。这你行，他吃饱了。他们光有地方，喝完就吃地方。坐下一会儿，吃饱。行啊。够吗？你忘了今天？你没防过啊？我以前他妈的我都。我永远都忘不了。我出去多的时候吃那个鸵鸟肉，他妈的，人家烤，从开始烤到烤完，我他妈一直坐那吃。真他妈香。你要睡觉了。哦，就这样，你要睡觉了，你看，我说我听到你看都开心起来了。你要睡觉还是晚安？就不知道为什么那天他妈贼能吃。而且我吃饭了，掉渣，你是很饿。莫名其妙。嗯，我吃饱了，来。我吃饱了，我不饿了，不饿了。大叔，大叔，大叔。我不是很饿，我真的不是很饿，主要是。没事，聊一聊就饿了。嗯。我这个人是就是那种，间歇性的，就我饿的时候我吃脆果，我不饿的时候我就可能一口都不吃。吃点包子，还没好吗？他们不换几块吗？不是他们换几块吗？大家聊说吧。中间也如此，现在。一会儿我们可以在这拍点照片。可以啊。我好久都没有那种就他人视角的照片了，太难过。就我发现我脸型不好，就是我把镜头拉大对着自己脸拍就很好看，就甚至说原相就很好看，然后如果拍上脸型会不好看。就是你拍的话你拍这一块，你不拍到这儿，对，就很好看。那是什么？那是大后期吗？还大后期还是什么？那你怎么办？不知道。而且我还不会 P 脸型，你知道吗？就越 P 越怪。反正我自己看很怪。你知道你为什么？你这太瘦了。为什么？你这太瘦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的脸上加大肉来了。不会，你忘了你老包酒。它不是太细有膜啊，有细管。你这一块的那个肉没了。我嘴都红了。哎，我真的，我比他胖，我比他胖一些，但是就是他是全身上下都是瘦的。我跟他上次洗澡，我跟他现在，巨瘦，巨瘦。但是我没有那种就是骨架的感觉，对吧？你骨头小吧？嗯，也有。就后面、就我看那种跟我差不多体重哈，都骷髅架，你知道吗？咱长得高吗？咱长得不高，咱骨架还小，就你后面那个脊椎很明显，就是。我可能这样会很明显，但是这样就还好一些。人家关注谢关注，羡慕姐姐，她吃不胖的，哎呀，我当然羡慕了，哎呀，她吃不胖的。大夫，我去拿个小壶走。我再喝两口。我知道。好，等会儿啊。日常羡慕。就我跟他吃饭的话哈，你知道我们两个吃饭就以前哈，我吃完了，他刚刚开始。
还不算巨慢，就可能因为慢所以吃的没有，我哥吃饭也慢，他也瘦，他就家族遗传。他们家人都瘦，感谢玉帝不是帝的关注。怎么不好啊？一个人，现在都是他们的有家族基因。反正就去吃辣子吧。我辣脑瓜子吗？他妈妈也瘦，他就是全家人都瘦，但我们家不是。看斯外哥。体质不一样。可能那跟我嘴唇，我感觉就还是很烫，很怪。就是室友，你一定要那个什么，就是你上了年纪以后哈，你说以后哈，你就一定得胖一点，要不然的话就是脸上我知道就很恐怖。对，胶原蛋白会流失越来越重。感谢关注，谢谢。那不喝不喝还喝了？所以上了年纪以后不能太瘦，现在瘦还可以，因为年轻，脸上还有肉可以挂得住。我上了年纪就有点肿了，是不是？我干了。你脸，要不然的话很吓人。但没办法，他吃不胖的。别的还把我们打我。安迪。够累出来，没有啊？没有。吃饭也没本事。刚刚好啊，打了眼睛了。我今天给你打28，就刚才歇一分钟，我活了27分钟，27前这两个人没有了，我记得。吃吧，进不去啊？够了。真的假的？好像嘴唇有点辣，就感觉。你吃这个吃的。够他妈离谱！一个，而且还是又甜又辣，差不多到时间了。好，谁还提醒你？我操！大哥，这叫发过，都是这过来捡的。大哥很懂事，从来不绞我脑汁，震惊！从来不绞我脑汁，不知道被大哥绞脑汁是什么感觉。一万米以前，那是多久以前了？那是最开始的时候了。啊！别说了，头已经开始痛了。佩晨下播第一件事，烦死了！他妈天天吃饱饱的，烦死了！我这给了两顿。在某音的时候，是不是？是啊。对啊，那在某音的时候，多长时间了都？很小，那个时候我也小，你知道吗？确实，我现在也是烦死了。那证明你好起来了。那个时候我多好呀，你现在也不差。你有啊？啊，对呀。咱俩喝，你最近没这关系。那时候小，那时候也不会处理事情，不会说话，啥啥也不干，所以就上播就假象，下播啊，对。有没有啊？比酒解乏吗？我觉得真没纠结烦，因为我真的没有多长时间，可能半年都不到，那个时候在某营过半年都不到，半年都不到，很快就结束了。那个确实有点绞脑，确实，就是有一个类似于，但是它又不是一样，因为那个就是它又不是那样子，你知道我的性格吧，能绞到我脑子就很不容易，你知道。现在想想现在咋样？因为就是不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他开始灌鸡汤了吗？我跟你说不一样，什么感觉？容光焕发。那个时候
扑面而来的温柔感，对吧？确实有一个，就是有一个，然后就因为我不是你，小小科长。真的我不太开心，主要是当时就是只有这一，就是一个什么状态呢？就是说为什么换平台？当时就是因为，家里有一个哥，然后这个哥又他的就是没有说是很有，就是很有条件，那就是可能有一点点小条件，每天就支持你个一两杯，然后，但是他就是因为等。牌子很高，牌子就一直都在，牌子很高，导致别的人就是如果有大哥来的话，他就开心，你知道吗？他一种这样的状态，就是我虽然不跟你说很多，但是我不想让别人知道，就一点这样的，所以就那个时候就很烦，因为对，就那个时候就。就你不知道怎么去沟通这件事情，你也不知道怎么去处理。我年纪也小的时候，就十几岁的时候，18、19，你不知道怎么去处理这个事儿。他说那个责任人会吧，你也不知道怎么对，就是他没有说是他一个人有能力去把整个直播间顶起来，但是如果别人来的话，他又会不开心。就是如果就有一天一个大哥来，他会不开心。是一个这样的状态，虽然这个哥他现在结婚了，就是还是朋友，但是那个时候确实是给我搅和。咱姐玩什么打招呼？就别的哥可能来了以后，看一看到就是这个状态，看到这个态度，他就不想出来了，就到最后直播间可能就是一个人、两个人。那个时候确实。哎，我说不上来啥，是他。再加上当时在某音的时候，因为某音的直播间本来人也少，没有像斗鱼这么多。就是说我以前在某音，我在某音的时候，我很早很早以前就刚开始接触直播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是18、19岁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找了一个兼职，然后在这某音的时候，就是起初的就是播的挺好的，当时就是那个时候在跟初九认识的。然后那时候我是挺好的，就是很好。但是我然后到点儿，我先跟他说完，他想听。啊，是，那个时候播的很好。然后我一直骑马。但是就是到后期吧，就是3个月、4个月以后，后面的时候开始那种自己玩儿，自己玩儿，就家里只有一个人或者两个人。这个哥吧，他又不是说那种很给你发很多。他就是可能一天就是一两杯，然后每一天都来，从上播到下播，但是只给你就是一两百这样的话。但是就是到那个程度，他就希望就是直播间只有他一个人。他就如果别的大哥来的话，如果我是跟别的大哥聊天的话，他就不开心。就是，所以我那个时候我走了，我觉得我小王老师。那个龙楼追风，三个龙楼追风。我觉得我被搅动了，所以我当时不播，就不在那个平台播了。就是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个事，我不知道怎么处理。这个大哥陪了我很久，然后我很感谢他，但是我也不知道我的以后的工作应该怎么去做。那个时候，当时就是有一种那种感觉，然后而且来了以后就是，当然那个。我调制什么？啊，这是100个。我以为他妈1000呢。以前是一个剑刺我。嗯。飞哥的九天云图。就下意识激动了一下，心里我麻个头。加油！其实那时候每天的直播有点机械化了。可能你的直播间就是为了这一个人播了，但是你的收益越来越少，就是你的付出已经比不上你的收益了，就你的付出已经比不上你的付出了，就这种。我娱乐啊，没有付出哈，没有付出。那没有。我怕我说的太高，我初九也知道，初九那个时候刚跟他认识。那个时候，我知道，我不是有他微信吗？嗯。说的。那时候我只是为了玩儿。对，初九那个时候在抖音没好过，他只是为了玩。对，他就是他说是一样的吧，其实不一样。那个时候是我最反骨的时候。说一样，其实不一样的。
的。对对对，一样的话可能就是从上播到下播一直都在，但不一样的话就是没有那么伟大，心胸宽阔。陪了我很艰难的一段时间，刚开始的时候比较难嘛，陪伴了我很难难过的那段时间，但是到后面的话，就是可能慢慢好起来的时候，就有点处理不了。我东西，我问，那个时候不知道的点。对，这是在哪？这是在吃饭。到底是你？这是在吃饭。我跟你说，其实知道的少是最好的。对对对，知道的多是好的，就是重要。但是其实你这种的就是最忌讳的就是这个，有是正常的，但是聊天儿，你喝酒本来就可以聊天儿，聊聊呗。因为我不想给他一个人喝酒。不聊天就要喝酒吗？就在吃饭上先喝酒，跟初九在一起。你特别炫，没有啊？你这坐吃点，等你吃饱了咱再去。一会儿我需要说很多话吗？你不需要啊？什么意思？我懵了，我可以边吃边吃。你说呗，你吃呗。嗯。过了都对。为什么叫？我说了，但是没有用，没有用。就是因为，就是它已经成了一个，就是你想，当时去在抖音的时候也叫小喜，然后它已经成了一种。就是提起小喜，就会想到这个歌，然后就已经变成这种，然后想到这个歌呢，那些大哥可能就不愿意来了，就是一种这种情况。如果离婚的时候能够得到回去，我什么时候才离婚？被您绑了，好吧，自己不用绑了。绑什么呀？哦，我是把这个电量去了。哎呀妈，你为什么那么把控事儿啊？其实我挺感谢他的，我真挺感谢他的，陪伴了我最近的一个很好的，但是确实我那个时候我处理不好，分手了也结婚了，离婚了，我的脑子不够用，处理不好这些事情，不知道怎么去说，不知道怎么去沟通。陌陌吧，所以导致了这个。他如果没看这个钱，我也不知道啊，要死了。但还好了，都是朋友嘛。有什么事说的？没解气，解气，不解气，真解气，没别的。欢迎刺客，你看出来啥了？开酒。其实你其实就想想，我那个时候做的也挺对的。这是三方突击。你当初咋了？我做的是不是也挺不好的？你怎么做了？就是也没怎么做，就是也不跟人家聊天，也就是最后就是还拉，我删了吗？我删了。当时是不是也很烦？你该拒绝的要拒绝，就是你也不知道应该怎么拒绝，就是也人家也没有提出什么很过分要求，说见面什么都没有，就是平时就是因为也不在一个地方，平时就是看，然后这叫什么？你们别来看我了。这不是就是更过分吗？就不知道应该怎么说。什么金儿啊什么的，哎，就唯独他们说，你要是提出很过分的要求，人也没有说很多的，但是已经满足他那个时段的欠谁的，先什么满足？先满足他，先满足他吗？对呀、啊，他只是限定了当下，还好吧？现在好多，现在没有，现在的话感觉如果有，我也能出手。还是没有对话好。打死你都不能被手撞一眼，走点儿吧。我也不想留言，留着还打理起来太乱。对。你不是每天出门都要卷吗？对啊，洗不用卷。你洗完了以后就也不用卷，对啊。我得卷，我不行，我头发太直了。你这还带点弯，我直接就一直一个帘儿起来了，这里很丑。他一天跟张军路上打麻将，输了不都我给钱，硬了我都直接我都让张军。咱们下了吧，我要钱。行。
那我先下播了，如果那个，待会儿去洗澡看看。